为什么要打电话？不到一天就被警方逮到，身穿蓝绿色外套的蔡姓男子，就是说要对议员王宏威开枪的嫌犯。他没料到声音会被录下。我在这开枪了，我在你啊，我在你啊，哦。你是因为办公室之前就接过类似恐吓来电，王宏威特地交代助理，只要不对劲就录音。这次再度遇上，报警处理。警方则是以通话定位一路找到高雄市。阿贝，嗯，我们信义分局哈，那知道我们来是什么事情哈？我知道。被拦下盘查时，他似乎心里有数，也知道警方迟早会找上门。家住三民区的他，邻居对他没什么印象，因为大楼内出租套房太多，嫌犯也搬来没多久。我看一个人来租厝租无偌久吧，不是长期住在这啦。来去去搬搬去去的啊，租套房本来就安尼啊，啊无你看其他租套房是安那，有固定吗？这名65岁的蔡姓男子有毒品切到恐吓前科，104年时就曾经因为资费问题打电话恐吓电信公司被抓，但不起诉。之前曾经是热炒店厨师，最近才改到烧烤店工作。平时热爱政论节目的他，政治立场鲜明。他说，就是因为不满王宏威在节目上的发言，才会恐吓说要开枪。蔡贤是因为他不满王宏威议员日前发表的谈话内容。所以心生恐吓的反应。警方调查，他并没有任何党员身份，只是对于政治非常狂热。这回检察官以恐吓罪将他以50000元交保，责付给妻子。但到底背后有没有人指使，警方会追查到底。TVBS 新闻方志成、蒋慕有关言情小组，台北、高雄报道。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